Hello everyone, so I will talk about relationship of the poem 《将进酒》and the cartoon, a very old cartoon, their relationship. В одном селе жил когда-то пес. Всю жизнь нес он службу исправно, да вот состарился. И нюх не тот, и глаз не тот, и ноги как не свои. Хозяева у него были люди добрые, и все терпели. 我记得那会儿我上学干什么？高考考600东西你高考考600？假如我高考考600，我当时好像凭那个国家励志奖学金5000，然后就花了3万。你怎么知道的？他们给我搭了不到2万，不2万多，不到3万一个月。在我爸妈眼里，买手机超过1000块钱就是。然后是当时他们也第一次见这么先进的手机 iPhone， 这极为先进的玻璃背板，极为先进的面部解锁，他们一看就觉得新鲜，我给他们还先玩了几天，他们后来再给我。后来就跟他不一样了，后来手机越出越新，越出越新，越出越新，一个拿iPhone使的那个外观没什么吸引力。爸妈这个观念好先进。对他们活大半辈子也没见过那么牛逼的手机，因为在16、17、18年，手机我觉得没什么进步，除了iPhone。但是后来不一样了，我买完叉没过几天，好像11他妈出来了，我操，对，极为先进的双摄像头。也不是，它就升级了个双摄，升级了处理器。而且主板不行，后来我去买了那个，是双层主板，我们散热好 ，LG 散热好，而且成绩好。对，而且信号也好，就跟我一直安着到现在。我当时是把那手机可能因为有一点，它那个中框是拿那个金属做的，要是换成塑料的可能会更好。我之前有一个华为，第一个手机是华为的，全塑料，信号哪特别强。啥型号的全塑料？华为 P8。P8。对，贼牛逼的手机。那手机我都不知道它干什么，它感觉它都怎么说呢？就干什么都能用，但好像干什么都用不太好。是。哎，你那个无线键盘。行，你发过来充电的，没带。你还能坚持1天呢？能啊！我下午我中午回来，从手电充到7多，到晚上8点。怪不得，你那充电宝都不带。不用，我手机续航还是挺顶的。我那一套的加那鼠标，一套没多少钱，好像几十块钱。几十块钱？啊，不贵。手感还挺好，唯一不足就是不是充电，是装7号电池的。南孚能用4、5个月2节。我操，我他妈买的5号。我那有1.7号的，我给你，然后剩你再传一节就行了。我买的小米电池。南漂就买南孚电池的。多少钱？5块钱一节还是2节忘了，3块钱一节。3块钱一个。买一个那也不买小米电池。那你就上网买。我这小米电池用怪不得用的。我一开始想买那种充电的键鼠，后来我体会了一下，那充电的太麻烦了，不如拿电池的快。而且你那个充电的键鼠一块电池能用1年多。是。这个不好用。不，鼠标可能比键盘好一些。但是鼠标它可能不适合不打。延迟高。Бог помощь! Ты что, по деревьям лазишь? Да вот, птичку хотел
Да я это гулял. 天津的古文化节、瓷房子、意大利风世界，还有那个方特欢乐世界。你还去过方特呢？啊。你有没有在意大利风世界里面吃过饭？ А помнишь, как ты меня гонял? Я это... работать. А я всю жизнь тут мотаюсь, и никто мне сам косточку не даст. Я это... Теперь как я. 我不敢进去，我没吃过那个。然后我转头走了200米吃饺子去了，太疼了，贵了。意大利风情街都是游客嘛，而且免费的。啊，是啊，我买门票就逛呗，有一个那广场有雕塑放着什么，拍照呗，挺火的。那还有一个小展馆，什么大麻花，大麻花展示，园里的大麻花，不是展示，园里。这条整个写的太多了吧？这 DVD 没法展示啊。听了吗？这老师这没时间看，要图文并茂。肯定不看呀，要是讲呗，你讲了就。然后坐了一上呗，讲出来3到4块的。情节情况。我在想 iOS 什么时候能把那个右键返回装上呢？别他妈左键返回、左键返回，右键多好。这样返回。双边对，双边都能返回。但是安卓我觉得不好，其实有时候它右键也没法返回，你还得上去点那个。是啊，有时候点键不行。Here it comes. 我那台垃圾小米哪个都能返回。小米好呀，小米还能录 NFC 呢，我看他们。今天刷卡进去的时候都拿手机滴一下。И стал пес жить как прежде, даже еще лучше. Со временем забылись прошлые неприятности, все забылось. 我不知道呀，反正他也不懂是吧？坑老师，实力坑老师。怎么叫坑呢？那你没看见中午？对，你没看见中午。昨天中午吧？对，昨天中午，老师惊呆了，我们因为可能没注意到。Я это... Что? Опять? Есть хочешь? 我在食堂看见老师2次。吃块食堂糖人。Shots by you. Shots by you. So just like the wolf here, he want to sing. So 将进酒 is the is the song for people to sing when they relaxed after drinking, after eating. So we can. It's very similar. You can see here, it sings the song, right? Make people want to drop the tear happily, and you know, the song in the cartoon describe a very sorrow story, but people they enjoying the sorrow, they tear, but they enjoying the tear. It's very like the poem 将进酒。对，他就是他拿咱手机号，然后搜索你，然后关注你，我看是谁关注我的。不是，他没有，就你把通讯录开开。我没开通讯录。要不你就放主页看了，他关注
见，我上次看演唱会 You can see here, 应该不是他们 people saying a very sorrow story is a describe the friendship between two birds, but when they all died. Both of them died. But people sing the song very enjoyingly. So, 将进酒, the last sentence of 将进酒, the poem is 与尔同销千古愁. I will with you to 千古愁, to enjoy, to despair the sorrow from thousands of years. 对对，那上面 Точно спою. Very fat. So fat. 那都是橘猫呗。对。 Спасибо. 橘猫挺好看的。可以去猫咖，你有去过猫咖吗？我没有去过，但我知道我们唐山那块有很多猫咖。Ты заходи. 那玩意儿好像去 Если что. 一个人，我在太原去一个人40多。是不挺贵的吗？Если что. 40多打完整个去打皮肤呢。我是这么想的，168的皮肤眼都不带眨，40的猫咖，甚至1个月9块的自动续费太贵了。对对对，续不起。我去猫咖的时候就没想过这些，因为它有几十个猫，一个人对。后来1个月9块的会员，没给你用。So, next I will sing, I will chant 将进酒 for you. I will first search. 将进这是个大头病，钱花刀刃上，这话一说我心里有底了。with the air, with the, with the emotion of very, your soul, your energy, your relation. You can say here, it's the poem 将进酒. So from the name, from the title, you can see it's the song for people after drinking. 你以前也打呀？我把它录进去啊，不在意把它发表一下吗？我没事的。你们说话。我没事的。你在录 YouTube 你早说我不说话了。没事没事，把它录进去。不是YouTube 是 YouTube。我倒是不介意。没事发吧，他们又不知道是谁。对，他们又不知道是谁。没人认识我，能让我多干80%的蠢事。漂亮。把它音送一下。君不，哎呦，不会啊，不行，我没有在。Sorry, I can't chant it because I'm not in such an emotion. You can see here. 天生我材必有用，千金换尽三复来。烹羊宰牛且为乐，会须饮300杯。人生得意须尽欢，莫使金樽空对月。你现在打不打了？现在不好，现在主要是没空了。Sorry. 我这现在打不动了，打的没意思了，太无聊了。对，就研一我跟你一样，我还玩2局偶尔，现在玩都不玩了。太无聊了。主要是队友我一个人的顺风。我看你是有天天。卡呀，对。There once was a dog, this cartoon's name. It's when you are in this emotion, in this situation. 被队友喷玩的菜，然后他就喷队友。
are two the wolf and the dog. Old wolf, old dog. They have very tough days. And finally, they got a very great meal. Great food. Just by you. Точно спою. 这玩意前两天啊，